汽车、机车进入地下停车场，把车停放在这是不少民众的日常，但是现在却有人认为收费不合理。柱子上贴了标示，这一块区域是重机的专用停放区。日前有民众把自己的重机停在新北市中和国小地下停车场，两天之后要来把车骑走，去缴费的时候他傻眼了，停车费用1500元。他说当时是从机车入口进入停车场，全程没有明显标示引导，也没有工作人员阻拦。既然是这样，应该按照机车的费率收费，也就是一次10块钱，两天应该只要20元，因此气得提出消费申诉。他的车牌辨识只有前方而已，所以那个业者才让他开放走摩托车，因为重机的车牌基本上还是后面比较好辨识。其他的民众也认为这样的确容易让人误解，因为车牌辨识的位置不同，重机必须跟一般机车走同样的入口，摄影机才能成功辨识，但停放的地方得在专用车格。业者又在墙上贴公告，重机跟小客车的费率相同，每小时30元，停了超过2天，停车费1500元。他这样算法是没有错，但是我们认为业者的这个标示还有加强的空间。消保官要求业者在入口挡杆上加强告示，讨论之后业者也愿意退还部分的金额。不过除了地下停车场，路边停重机也容易产生误解，如果停到一般的机车格会被罚600元，停车之前可得注意。 TVB 的新闻是黄凯晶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